大家好，我是傻姐。今天傍晚，妈妈回老家，邻居大婶家给了她很多槐花，妈妈很开心，把槐花里的叶子剔除掉，用水清洗干净，放锅里焯一下水，挤净水分，因为给的比较多，一次也吃不完，捏成团子。这个季节槐花正鲜嫩，一次吃不完，可以这样保存，放冰箱冷冻，吃到冬天都新鲜。爸爸让妈妈用槐花蒸包子吃，妈妈调好肉馅儿，加了一把韭菜，麻利的包了一锅槐花包子，爸爸赞不绝口。喜欢吃野菜的朋友学起来哦，趁着槐花没有凋谢，多采一些存起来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